是谁啊？超紧张的，怕等一下跟了一个很困难的学长姐怎么办？嗯，哟，学弟，怎么会是你 ？Hello， 学姐。杯来，水好吗？现在你要来做一次，我要你在八分钟的时候把所有切割的动作全部完成。还有五分钟啊！今天要教的要注意，没事哦。不要手尖尖在那边翻锅，就耍很帅。饭炸的跟泡菜一样，我整形一下，把饭推到前面，你不要压，总觉得腿这边最容易爆开，这边肉最少。快点啊，快点啊！哎呀，这么烦。处理过嘛？肌肉，对哦，三年前，三年前很好，没关系，先看你可以杀多久，那我能不能杀完？只要结，如果你已经很久没有处理肌肉的话，就慢慢来，小心一点，小心啊！不要切到手指头，看你这样子，我觉得好危险。对对对，妈呀！生蚝肉没有切下来，你太多的肉留在骨头上面这边，破掉 OK 吗？就是尽量不要，但是如果真的没办法的话，就错就让它继续错下去。观众不会知道你到底有没有做错，你停下来，你一个疑惑，大家都会觉得就是说你是不是做错事情。危机应变的能力是最重要的，但是你怎么去救回那个错，那就是你的能力。记得啊，最短都是一分钟哦，不然的话它那个肉它肯定先软掉，就是那个肉汁都流出来。OK， 你那个让它泡一点都没关系，因为你现在时间完全不够。那一定要用，不然的话，它时间吃不下去的时候，就是当场我可能就直接走了。我觉得我们可以去找一个器具，可以加快我们那个料理速度。百灵牌的调理机，不能多，我看一下，可以切丝、切片、磨圆这些都可以，就不错哎。还可以打蛋，我们那个鱼子烧。对。不好意思，我刚刚在门口看到百灵牌的搅拌棒，可以让我了解一下功能吗？这边刚好一套，你可以体验看看。这个是新的百灵的搅拌器，它跟传统一般的比较不一样。它这个智能键，使用越大力，它的转速越快。你看，轻轻的转速就比较慢。比较特殊的是搅拌轴，它可以更深入底部。然后这个可以当果汁机、当绞肉器、打碎食物都可以。这个是模拟的、打蛋的，还有切片切丝，这家庭最常用的。小型的你可以打酱汁或者是蒜头。比较特别的是这个。这是磨粉的香料磨粉，对，香料磨粉。百灵金钟罩的特色就是不吸锅，然后不会喷溅，看一下，它不会吸下去，它也不会喷。你看我皮那么薄，它也不会喷，它漩涡式的，它不吸。一般吸锅的话会整个抓起来，这个不会。搅拌轴可以压下去，它刀片更深入底部，坚硬的食材都可以打碎。用这个核桃示范看看，像这样子放进去。很快，对，现在示范是切片切丝功能，一般比较常用是小黄瓜跟红萝卜。这个打开它的配件的话，安装上去，先选择你要的片，好像这个粗丝、细丝，就是片压丝，然后就是片卡住，平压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平平的放下去。这个把它放好，顺顺的推下去 ，OK， 轻松的。你知道我第一集。出了名的就在节目上一直用手动的吸气，有，我看到。出来吗？对，看我拉得很累。找他推棒的部分，推出来。除了切片切丝之外呢，那我们换个刀片也可以做一个绞肉，大块肉把它切成方块状，然后放进去均匀的铺平。这个就是压一下，打一下，看你要的程度。可以耶。对。要多碎。多碎到泥都可以，到泥都对，只是说我们今天想要做绞肉，就是压一下放一下。如果你要做泥，就持续压就可以了。这个是比较特殊的压泥器，这个是别家都没有的哦。那我们今天是示范是地瓜，其实你也可以马铃薯把它蒸熟可以压。哦，很快耶！哦，这个泥就这样串出来。你再用这一台，不然就我们要一次完成四道菜，有点。有点赶，这是您的搅拌器，谢谢，谢谢，太靠他了。
就搭了春卷打泡珠两侧，嗯，两侧就让它定型，然后再让它，对，就这样子。沾水。也不要包太多，你会包不进去。不要慌张，不要紧张，你看这个都要时间，对不对？对，完蛋了。我才说第一个通常都不会成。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那蛤蜊汤我要直接帮我烧水啊！我们刚忘了开水塞。那我们重来吧。现在盖子在哪里啊？我看到了。就要开始放虾子下去，把它打开，然后把它倒到那个虾子。